我不知道我这辈子还有没有这个福分，能叫你一声娘子，能照顾你一生一世。从第一次遇见你，我就只想做个凡人，与你共享刹那风华。我与娘子是生生世世的缘分，此生执子之手，愿与子偕老。妖怪最擅长变换形体，蛊惑人心。人妖道不通，故而为天所不容。殊不知人妖殊途，你用你的虔诚修为，就为了换那么一刹那。对，这就是我要的。姐姐，你难道真的要为了一个凡人和我们决裂吗？这般蝼蚁怎么值得你去托付？你就是那条蛇，他绝对不会娶一个妖怪。居仙，我又不是非你不可。为什么对我好的没有一个好下场？苏姐姐，因为我们是妖吗？你以为人和妖之间真的能长相厮守吗？无论是人是妖，就算是千年等一回，我也会一直等下去。我要白素贞，永不超生。如果今天许仙死，我白素贞要这全天下的人都给他陪葬。妖孽做法，水火兼身，噬恒夜，生灵涂炭。苍天无眼，我屠尽天下又如何？你们这些妖孽根本就不配活在这世上。